这是一场惊心动魄的空军大战。炮塔中的女兵惊恐地发现，飞机的正下方竟出现一架日军战机。女兵立刻神情紧张，要求赶紧开火。Sir, requesting permission to fire on enemy attacker. 情况不容克缓，女兵直接违抗命令，拉动枪栓。与此同时，日军的敌机也如猛兽一样发起进攻。伴随子弹的疯狂射击，敌机被当场打爆，他们的飞机也侥幸逃过一劫。但突然，飞机的机翼却又停止运转，情况再度岌岌可危。女兵迅速扭转炮台，仔细检查，不料眼前的一幕却让她完全吓傻。没成想，飞机的机翼下方居然有一只怪物正在肆意破坏。女兵慌乱地向机内的长官进行汇报，然而长官却认为是由于刚才的战斗出现幻觉。听见此话，女兵也有些疑虑，她不确定自己是否看花了眼，但为了安全起见，女兵还是准备回到机舱更换位置。然而就当准备打开舱门时，不料刚一用力，舱门的门把竟被直接拽断，并且炮台内的电源也突然熄灭，黑暗封闭。